男子诉苦称没朋友被安抚，晚上家里烧起来呛伤送医。昨晚将近12点，台中市中区一栋大楼发生火警，位在光复路合作大楼6楼处，消防局出动云梯车从外涉水扑灭，顺利救出一名涂姓男子，所幸只有轻微呛伤，意识清楚。现场是6楼的哈西建筑物，那已经是好几十年的大楼，那当时是屋内有发生轻微的燃烧，那屋主啊，他说他在睡觉，他并不了解怎么起火的。大楼住户被疏散时议论纷纷，里长也跑来关心，要了解状况。看到伤者被抬出后，心里有谱了。他研判是情绪失控太冲动，才会发生火灾。七八点就弄门啊，我来叫门，我无朋友来，啊就歪开门啊，啊那怎会让发生事？合作大楼外观老旧，出入人口实为复杂，早期还是卡别来留音聚集地，环境宛如电影九龙城再缩小版，起火时很快就被发现且迅速扑灭，警方要厘清起火原因是否跟突然的情绪失控有关系。苹果新闻网台中报道。